哎，砰砰砰砰！快速离，一个人点就好了吧？先回实验室。嗯，好。有同队伤害吗？有。有，哎，我看到了。看到吗？而且会痛。砰！你砰砰砰砰！痛死！你们要去买东西吗？这就再来看一下下一个。没东西。哎，有了绝地反击，找到地铁入口。真的吗？感觉是右边跳出这个绝地反，好像是这个哎、欸。啊，普通困难噩梦。普通就好。我们普通都打得这么辛苦啊。此存档中的所有进度都会。OK， 算了算了，没啥。会吃吗？我会吃你进度吗？哦，不知道哎、欸。没关系啊，因为我进度也只是到刚刚第一关而已。吃你的、啊。战役使用，然后嘞，快速旅行。嗯。藏身处吗？不知道，看一下，非常看就知道了。怎么？世界设定战役嘛，然后战役完，看哪里进去啊？今天大概到12点哦。嗯，直播到累，差不多12点。嗯，超机动联盟是要带人还是人带？之后我们有个活动，我应该会找个人吧。要需要有人来帮忙。嗯，有没有人想来帮忙、啊？这边不就是第一关吗？我们回来了，绝地反击，这是第一关呢，是吧？没关系，看看有没有变，没关系就重破一次吧。东西又出现了，又出现了，因为刚进度已经被我吸掉了，没关系啊，我们就刷包吧，走喽，快速刷过，不能捡的，你身上有了、啊，你有卡了、啊，你身上有了吧？那是任务物品啊。欸、可是没有铁在地上了啊！纳尼？没有铁了、欸。哎、欸，怪子血量是不是有我的幻觉吗？怎么样？变少？你说变多吗？还是我打的怪比较硬？哎、欸，有东西耶、欸！绿，黄。哎、欸。你捡我有拿到哎、欸，都有啊，都拿到，我拿到了。这上面可不可以上去啊？不行。像这个啊，这个门就是。哦。啊、哇，那我刚刚把它盖掉了，所以我们要重新打一次 boss 了。不然我们枪的子弹没有变低就好。嗯。哇，我 boss， 小王，小王。哦哦！哎，看什么东西？发油！打头有没有用啊？有。哎，哎呦，后面有拖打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哎呦！哎呦，你怎么滚在怪旁边？是啊是啊。大尾雕，呼！我信，我先知道，我要先知道，我没知道了。那个过来，哈！不是啊，猪。好了，够了。子弹，有人要小枪子弹吗？这里还有一颗。有，我刚耗光了，感谢。这啥鬼游戏？500块的游戏。嗯，500块的游戏。不知道你游戏名称，我的标题上面有。它有打宝成分在里面，所以每次我对打宝游戏有兴趣。楼上。哎、欸。哦，你也会扭腰呢，还会躲子弹。对，他会躲一下。
好可爱哦、喔！哪里还有东西啊？二楼吗？二楼有声音，上不去，哪里有楼梯？哦，箱子，看到香香。这里没有楼梯啊！想玩你，哎呦！你是在躲躲屁啊？我都没开纸，没开箱，你们扭腰。枪！他想对你扭腰嘛？哎、欸，我看到紫色物品呢、欸，色的，上他这个位置。你会扭？这边有紫色物品，拿。这边上面，你们看到二楼？我们在有点远的地方了。我其实跟你离很远呢、欸，我刚刚跑去捡小东西。好、啊，旁边就一个人啊，说跟我离很远。啊？这是谁？阿基啊？你是谁、哦？哦，是啊，哦，你说到了哪边？那边啦、啊，那边。啊，我看到了，看到了。哦，我以为你是繁星。两个人都说跟我离很远，这样子我到底旁边是谁？这谁、啊啊？我们去 hotel。hotel。楼上，楼上，他在二楼。有楼梯吗？没有。想把这个走路晃动关掉。跟他有关吗？你跟他一起晃，你就会晕了。一起摇晃。这边我找到了。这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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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边。绿绿肾上腺素，上楼了！哇，怕射到你哦。没关系啦，他升八 D， 哇！对啊，追星者，一个戒指啊。哦，废料400个，哇、欸！变废料哎、欸，哇！哦，因为我们有东西了，所以要变废料了。不能带两个哦，小气鬼。哇，带两个戒指。所以紫色的会是特殊装备咯，唯一有没有？有可能。哦，就在这边被撞的啦。那时候那个小王在这边被打的。听到了有叫声，嗨！我听到了、啊、哈基被玻璃砸到这里。嗯嗯啊，砰！刚刚看对面有绿绿的。哪里呀、啊？绿的，对啊，刚刚我们不拿紫色的那个戒指，嗯，的对面有一个绿绿的，绿光，哦，哎、欸，谁从我面前？哎、欸，不看我的时候，走到人家枪管面前，不要怪人哦。先生，你没有狙击耶？有狙击？对啊，可是射不到人啊！我现在拿那个。步枪我都射不到人呢，有狙击镜，听到声音，后面，狙击镜好像不，就只要大枪的，我都用小枪，大枪我没有用。衣服没有透，变不透明了。对啊，因为我隐形效果消失啦、啊，隐形效果时间到了。请药水加人类头。明天会不会直播？大概来你来看台看会不会咯，每天八点。待会就不播咯、嗯、基本上我们每天都会播啦。对啊。基本上啦。哦，那个这个东西我不喜欢，那个你看那个洞，哦，那个洞不行。那些豆豆。知道欸，他讲什么、啊？每个人看到的提示不一样。对啊。哦，我刚看那个道具，那个很像就是虫，这种什么痘痘里面挤可以挤白色哦，粉刺那个、哦，很像是那种东西。有浓的粉刺。我的天哪、啊！我的天哪、啊！那好，应该去取这个吧。可以啦，我们、哦、我们这里好像不一样。哦，这个效果。哦，还是后退一点好了。这种小子近战一刀就死了。那给东西就好。什么红色的？钱币。
哦，有钱了！哦，奇特的钱币，好奇特，奇特，很奇异，很奇特。而且他切子弹，你要也可以分在上面一二三，不然你会不小心喝水，会吃到其他东西，很不习惯。我刚跟他击完的时候，就不小心开场先喝了几罐水，快哭死了。哎、欸，你要先打那个吗？先把旁边小怪打掉吧。我把后面远方的打掉而已。哦吼，吓我一跳。那、啊、这个是召唤 BOSS 的。啊，你不是说一刀，我怎么砍两刀才死？我有升级哦，武器没升级。我有升级啊，我砍一刀就死了。我升到五级了而已。哎、欸，他后面有东西拿，要开了吗？打 boss 了吗？我去拿东西，你们开 boss。开了、哦，好。哦，在我旁边，那就按。嗷，流血。后面，又瞄我。哇，好，流血，好痛哦，流血。活掉了，走了，走了。你有绷带吗？第三号剑，我的三号不是绷带、欸，我的四号，四号没有，我的四号，我的四号是肾上腺素、欸，我三号肾上腺素，所以每个人放的位置也是不一样的。你要骂歪歪，你有，差点死下去队友，他一刀就死了、啊，为什么？哎、你看，你看，好，我要放补了，放补了，好。啊！你怎么放补就死啦？我被你毒死了！屁啦！哎、欸，不对，他是消耗你的那个，对啊，消耗我的啊。哦，他不是消耗你的啊。哦，打这一只大字，他在看我的，不是，看我，从他背后打。哎、大只，前后打，前后打，来，啊，痛啊！好死！啊，肌肉在流血了。哎，干嘛？后面有东西，后面有香香，快个！香香的。喂，无双，两双，三双。阿基，那够不好会呀啦！你哪只劲啊？我是那个鸭血，哈基哇，蓝蓝的鸭血。什么？姿势手卷，就是加一个，加一个特性。补你啊，不要动啊！哇！好，你们补血，我加点个特性啊！我有五点特性可以点。啊、靠，你在流血啊、哦欸？对。有玩的可以跟我讲一下这些特性有什么效果吗？啊对啊、那個，这特性要怎么点啊？有玩的，都不知道该怎么点呢、欸。对啊。有没有什么生命力？嗯，血给我补多一点。对。啊！他不想喝东西了。我切武器没收，按错啦！上面有绿绿的，但是绿绿的，天生被绿绿的吸引的人。欸、不要打，不要打那个，小心！知道。怎么了？我知道。对，我也知道。就跟你讲。骄傲愤怒。就跟你讲。就跟我讲。哎，隔壁还有，隔壁还有一个。先打了、哦，好，行。